啾！啊？转的幅度大，不能偷拿是不是？啊？哦，好像搞懂了些什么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哎，等我一下啦，先下去。我好像知道了，先放着，拿起来。丢这面墙，哦，方块嘞，过去捡了，不可能，不可能过去捡。啊！难得我都过来了。没有方块，我要怎么把方块带过来？丢，放，然后丢吗？丢极限距离吗？哦，这样哦。快走啊！
在这里丢。哎呦，太快了！又到我了，丢！他那么远的吗？为什么会极限嘞？快贴墙走啊！到底怎么办到？直接赛跑。啊！我被发现了吗？捡起来。丢！啊！太慢了。在这里存档。冲啊！第二棵树丢太位置太差，三四咻，来不及。哎，他那么快。再一次，捡起来，丢，完了，好像慢了，好像可以哦，冲啊！贴着墙壁 ，nice。先存档，慢慢走下去。可以了，过关了。看来没有我的事。
信心，不屈不挠。我们的世界，我们的文明绝不会轻易倒下。耶！妈妈，我成功了。大发明家。实验已经成功了。妈妈，我成功。现在我只需要再多一点的 LCL。什么意思？你要更多时间？我这里的已经用完了。我知道他是怎么做的。总之，我们有人在关注这件事吧？嗯，好吧。通讯网络在接下来的3天会暂时断线，我知道了。就这样。你的小树苗怎么没有台词啊？啊，妈妈，这是我的小树苗吗？有了，有了。妈妈，啊，怎么了？这是我的小树苗吗？你把我的小树苗救回来了。啊，对呀、啊。你刚刚说你成了、啊、对了对了，圆头做好了，快快，我带你去看。妈妈等会儿再去看好吗？哦，发明圆头了。狗科技培养小树苗。小雅，来，先给你个奖励。我就知道你一个人也没问题的。给我什么？成功了！哇、哦，太棒了！我们可以去下一区了吗？有哎，开了。来的，哇，新的一区，嗯，哎呀，哦，还在、啊，这里怎么没有门可以回去了？嗯，还只有这关哎，过头过头。去哪里？对面有个机关啊！哦，对哦，他两个的，差点忘了。那我先看一下这个啊！直接照过来的吗？完全看不到哎、欸。刚刚是因为声音的关系吗？这个丢过去，捡起来。我靠！他的视野范围真广啊！先存在这里了。我在这里丢了耶，哇，他在往我照哎、欸。
该可以吧？应该不会照过来吧？啊！成功了哦！对，我刚那关成功了。所以是怎么硬 A 过去的？真的要用那机关哎、欸，先真的假的？先开启机关照过去，然后我再走到他机关照的边缘，然后再丢对面那个墙，让他再照跟过去，我就跑得过去了。哦，所以真的要开人机关。嗯，现在这关也有点难啊。我要想一下，像我丢，中二帮忙想啊，像我要丢这边吗？他看，他一定要看这边，所以我要丢这边。然后，快点捡起来！你敢不敢跑快一点？不敢呐、啊！我快要被撞到了！啊！找到了啦！好麻烦哦，他这是交叉照哎。不能让他回头吗？我在想哪边比较快啊，知道吗？在这里丢啊。丢哪里啊？重点是丢哪里？你要走这边吗？还是走另外一边？走这一条还是隔壁那一条？我丢这条，我一定是要走隔壁那一条啊。就是我丢哪一条，我是一定要走另外一条。啊，可后面那一条缝缝可以走吗？就是那个蓝色圆圈的后面那里是可以走的。可以走。可是对面那一台要照背后。他们两个现在是护照，对，他们现在两个是护照的状态。那你觉得？我要让一台往背后照啊！我要让一台往背后照啊！那你可以站在这个角落，然后往那边丢嘛，然后赶快走过，捡起来走过去。我另外一个没办法往对面丢。不是啦，我是说这里啊，你站那个角落啦，站刚刚那里，站那个地板那边。对啊，然后往那边跑啊！你看那个房子，我差不多就是这样子啊。我刚差不多就是那。那你要再站前面一点吧，站前面一点。我刚刚已经往跑到这个地方了，我刚跑到这个地方了。可是这里他可以转头吗？会啊，刚刚你站的位置。他会转头啊。啊，那你试试。你可以再后退一点吗？我觉得太前面。重点是我还要捡这颗，然后走过去啊。我知道啊，所以我就说你可以就是后面一点，然后那个。啊！来不及了！哦，它是这样转哦，另外那一颗是这样转，那你这样丢一定不行。那另外一边的转法是怎样转？也是一样吗？一样啊，好像是，好像也是从反正就是对面，他们就护照啊，他们就护照没。还是你丢过来？不行，我想说他会不会照到那个啊？就是照到你往对左边那面。好像不行，他没办法转那么多。他会先往我这边，如果我丢往这边抢丢，他会先往我这边转。反正他就是取他最近的转的路线。哇，肺炎，北京啊，哼。这样有困难。我一直在想，它底下这个线到底有什么意义吗？就反正就只是捡两颗而已啊。就是让你有另外一颗可以捡。射手，秀一发了吧？
嘿，有不到吧？他们在互看，没有用。我往这里丢，这是最边边吧？如果我硬要丢的话，你可以站在墙里面，然后往那边抛。可是看起来距离不够，距离是很不够啊。对啊。不然有办法，他顶多就是往我这边找了、啊，然后你要去赌速度。我想说，你站在那墙里面，然后只要不要被那个红色线照到，然后就是赌。而前提是你这样抛，他看得到，他看得到。为什么另外一台他的？他另外一台为什么也会动？会啊，只是他的视野范围有点广，让我有点吓到。我在存高了。所以我要再过去一点哎、欸，这样你会找到啦。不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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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可是另外一台也踢小哦哦，他一定会踢小，是不是？有了，这是时间差概念啊。不行，为什么？你还太小了，你不知道外面。我知道，我就是知道，所以才发明它的。而且你刚刚也看到了，它已经能正常运行了。我只是出去测试它在外面能不能。绝对不行！就你发明这机器人，我会做好保暖措施的。而且源头能够正常运行的话，只是个玩具。原来是这个小女孩发明的。小雅，我不是源头。关闭。他发明这个源头搞死自己啊！真的？怎么后面只剩一关呢、啊？关数越来越少嘞。那就是表示一关里面有很长哦。已经结束了是不是？啊，看来试玩版到这了。好的好的，对啊，试玩版结束，我还想说怎么关数越来越少了。好了，挺有挑战程度的。